春之后，大部分地区的气温都有所回升，很多农民朋友也要开始忙活起来了。过完年天气变暖之后，农民不仅要忙着春耕这一主要任务，种庄稼用的种子和花费也要准备齐全。这一切准备就绪之后，就只等着早春农作物的播种了。眼看着马上就要到农历的二月了，种庄稼最讲究农时，为了不影响收成，农民每年都要跟着节气调整种地的时间。那么今年的地该早种还是晚种呢？关于这个问题，农村种了几十年地的农民有自己的经验。农村有句俗语叫做二月清明不在前，三月清明不在后，这句俗语一直被很多农民用来知道农事，具体应该如何解释呢？在24节气中，清明是一个十分特别的存在。农谚说清明前后种瓜种豆，可见清明与农业生产有着很密切的关系。不过每年的清明虽然都在公历的4月4日前后，农历时间却并不固定，一般来说二月和三月都有可能。农民经常通过清明的农历时间来决定播种的时间，这才有了二月清明不在前，三月清明不在后的说法。这句俗语的具体意思是，如果清明节气的到来在农历二月，那么农民就不要在清明之前播种春种农作物了。同样的，如果清明节在农历三月，那么农作物的播种可以尽量赶在清明之前。关于这个说法，一些经验丰富的农民还有自己的解释。一般来说，清明已经是春暖花开的时节，不仅气温上升，降水量也会比冬季有所增加。不过如果这时候还是农历的二月份，气温并不稳定，还有可能出现较大的冷暖变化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倒春寒。倒春寒对农作物的生长是十分不利的，轻则影响粮食的产量和质量，严重的倒春寒还会导致烂种烂秧现象的出现。因此如果一年的清明在农历的二月份，一般不建议在清明前播种。另外如果清明到了农历三月份，这时候天气已经回暖，温度雨量都比较适合春耕春种，也不用担心倒春寒了。从日历上看，今年的清明在农历的3月20日，按照二月清明不在前，三月清明不在后的说法，要赶在清明节前播种插秧。不过这也只是民间流传下来的俗语，放到今天也不一定完全准确了。你有听过二月清明不在前，三月清明不在后的俗语吗？你觉得这种说法有没有道理？欢迎留言告诉我们。